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immy，今天跟大家聊聊，我能做 YouTuber 吗？其实没那么难。今天呢，主要讲这几个问题，先说结论啊，都可以解决，不用担心。第一，你是不是担心做 YouTuber 会很难，没有器材怎么办？第二，你是不是担心自己的口才不够好，讲话不清楚？第三，你是不是担心自己的频道没人看？第四，怎么写脚本？这些呢，其实都不是问题，为什么呢？让我来跟你说一说。首先说，是不是担心做 YouTuber 很难，没有器材怎么办？其实这个完全不需要担心呢，真的很容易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原因第一个，因为现在这个 YouTube 做的非常欢迎大家上传视频，非常的方便。你只要试一次，你就知道上传一个视频是多么的容易。上传的速度呢也很快，基本上一个10分钟的视频，在10到20分钟之内都可以传上去。如果你的网速更好的话，10分钟之内是没问题的，而且审核几乎感觉不到，他只会问你一下你的视频是不是面向儿童的。如果不是面向儿童的，那你就要选项相应的选项。第二个原因是手机 4K，4K 60帧的视频也很容易拍摄，非常的方便啊，可以说对普通人来说几乎没有门槛，只要拿起手机就可以成为 YouTuber。第二个是你是不是担心自己的口才不够好，讲话不够清楚。其实这个也不用担心，口才是一些可以慢慢练出来的。只要你开始讲，开始说话，就可以锻炼自己的口才。越讲话越清楚。如果你总是不说话，默默无闻，那么你会一直不敢讲话，不敢大声跟别人说出你的想法。做 YouTuber 是面向所有的人，所有的观众，又可以锻炼你的胆量。还有就是你的发音清不清楚，重不重要？不重要。YouTuber 最重要的是要产生优质的内容。你的声音可以是一定的加分项，但绝对不是最根本的东西。只要能把事情讲清楚，发音让大家能听清楚就可以了，这个也是可以越练越好的，要对自己有信心。所以呢，第二点也是完全不用担心的，大家关心的是你的内容，你在讲的是什么东西，对大家有没有帮助。第三个是你是不是担心自己的频道没人看，然后想知道什么题材大家喜欢。这个呢，你在开始做的时候也不用担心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刚开始的频道都没什么人看，可能因为你不是大 V，也不是意见领袖，更不是名人明星，你录一段视频没有道理会立刻成千上万的人观看，所以呢，你根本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刚开始没人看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，你的优质的内容还不够好，你的内容还比较普通，大家看了之后不会留下来，一闪而过。慢慢做，你会发现有很多办法来吸引客户，那就是吸引观众吧，就是你的内容吸引到一部分观众，找到跟你想法一致或者想了解你想法的人，这样你就有观众了。所以你只需要跨入 YouTube 这个行列，而不是站在外边，问来问去，然后一直也不走进来，走进来非常容易。这是第三点，不要担心自己的频道没人看，题材会慢慢有的，只要你开始聊，你会发现有源源不断的话想告诉大家，可以分享给大家。第四个就是怎么写脚本。脚本呢，其实挺重要，但是也
很容易做到。如果是你是初学者，就是刚开始进入 YouTube 这个行业，可以简单的写一下脚本。现在我写脚本就比较容易，就是利用休息的时候花上10分钟到15分钟的时间写一段话，主要是写几个标题，下面简单的写一个引子，然后这个引子自己就可以展开讲一讲。几个标题讲完，然后再做一下总结，简单的一个脚本就可以这样写成。当然了，这个脚本是非常的简易的，可能也有很多疏漏，讲的不完全的地方。但是这是你跨入这个门槛的一个重要的工具，有了脚本，你就可以更加流利的把一段话讲完，清楚的讲出来。这就是怎么写脚本的一些方法。那最后回顾一下，现在今天主要说了这几个问题。第一是担心做 YouTuber 会很难，没有器材怎么办？手机就可以解决。第二个是担心自己的口才不够好，讲话不清楚，发音不好听，这都不重要，大家要听的是你的内容，所以这也不重要，这也可以解决，而且这能越练越好。第三呢，就是你担心自己的频道没人看，这个 YouTube 是一个增长，就是很，它的设定是很跟其他平台不一样，它不会把一个人去推上去，也不会把一个人拉下来，它会有一套严密的算法来评价你的视频，然后这个视频值不值得给更多的人看到，大家喜不喜欢你这个视频，他们看了多久，是怎么看的，是谁在看，它有很多算法，这个咱们以后还要进一步的研究，进一步的跟大家分享。所以一开始不要担心，慢慢就有人看了，题材也是慢慢越讲越多，以后多到就要做出选择，而不是抓脑袋皮不知道讲什么。第四呢，就是怎么写脚本，简易的脚本就是写几个标题就可以，然后下面写一些简单的话，然后自己根据这些简单的话就可以往下继续展开来讲。最后呢，再说一下，其实要做好视频，最重要的就是自己的头脑里得有东西。如果你一无所有，整天就是玩，大脑里边什么都没有，书也没看过，新闻也没看过，那么你光玩游戏，那到最后你只能去做一个游戏视频的 YouTuber 了，那样也不错，只要你做，什么都可以做。开玩笑的哈，希望我的视频呢能带给你一些思路，抛砖引玉，大家有更好的想法也可以在评论里写出来。大家好啊，那就这样了，我是 Jimmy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、转发、留言、分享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